各位有听到吗？我把它放旁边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到博士解说。我才刚从刚去外面跑了一趟，刚好正中午，天气很热。那给各位分享一下，假设我现在熄火，手刹车都拉好了。假设我现在熄火的时候，很多网友提到说啊，他们家车子啊熄之后一开门，然后就听到一个嗡嗡嗡的声音，而且这个声音呢是从这里传来的，是从前面传来的。各位有听到吗？我把它放旁边。各位有听到吗？嗡嗡嗡的声音。OK， 各位一定很好奇这是什么声音哈？有的人会很着急说：“哇，车子怎么了？为什么会这么大声 ？”OK， 其实事实上呢，它这个声音是干嘛呢？这个声音就是散热用的，所以这个其实就只是散热用的，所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过没多久之后，它就会自动把声音取消。各位这样应该听得到吧？OK， 所以这个是风扇散热的声音，所以是正常的哦。OK， 好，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右边的订阅以及观看左边其他相关内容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你还想了解 MK4 什么东西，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。拜拜。